北魏延和元年，柔然入侵边塞，铁骑势如饕餮，所到处生灵涂炭，致民生凋敝，哀鸿遍野。所谓瀚海堆白骨，风邪刀下魂。英雄难定乱世，但乱世必造英雄。二位，请进来吧。求何事？姻缘。算给何人？小女，换不来。来，接着。现在给我拿点黄泥去啊。好。慢点啊。站住。穆弟，慢点儿。吉婆，衣服裹好了。你做的针线真好啊！哎，木兰，带点黄豆回去啊！哎，来来来来，快点啊！哎，好嘞，好嘞。李长，慢点，慢点儿。衣服裹好了。劳驾你辛苦了。不客气。谢谢啊。木兰，几日不见，身手不错呀。花狐那点本事，都让你学去了。小心啊，你嫁不出去。哎，慢点儿。木兰，你来了，你阿爷在屋里呢，快进去。好。结果，最近可安康？又是你俩臭小子，怎么着？今天又想偷我肉是不是？没有没有，没门。怎么可能？大家乡里乡亲的啊！哎，金毛，我先走了。快点，快点！老公，怎么样？行不行？还不错，这味儿。回家让阿姨啊给你做挑子。哎，小心点啊！方才皇上为阿兄，目的赔罪。我费这么大力气偷出来的，我一口都没吃呢啊！你干嘛？给你这个教训啊，大哥！你可知道他是谁的弟弟啊？
哎呦，莫迪，哎，哥，哥，捏疼了吧？不就是花木兰吗？啊，你慌什么呀？她一个女流，还能打我不成？老身不见他有姻缘。没有，并非没有，时辰未到。不过他命有大劫，二位莫急，待日月同辉，天换赤色，自有神兵助其渡劫。不行，我不再回去问问他。我俺郎算了吧，走吧，过几日我去给木兰寻一个媒人就是了。可他说，他说木兰有大劫，有大劫。花木兰打人了，花木兰打人了，花木兰打人了。木兰，木兰，哎呦，又打上来了。木兰，让你欺负我。老婆，老婆，快快快，别拦了，快让你女儿停手啊。木兰，住手！你这，谁是里长？柔然全鲁，擒我将驼，屠害大魏子民。吾皇有令，各乡出丁，军户归营，抵御异族，为国效忠。军户接令。顾全安，顾全安接令。袁平志，袁平志接令。吴七接令。你真的要走吗，阿郎？柔然犯境，关乎国之安危，我身为军户，岂能推脱？知你心忧，若我此去不归，木兰墓地还托阿奴照料，定要给木兰寻个好人家。今后莫要让他再舞刀弄枪。阿爷去了军营，是不是回不来了？他们说，墓地若是长几岁，便能带阿爷从军。墓地想去，不想阿爷死。墓地乖，阿爷福大，不会有事的。睡吧。怎么办？
户籍姓名：封腾堡，张福。西营，玉和官。户籍姓名：玉和李荣。三营，常平仓。好嘞。二营，哎，好。大哥，嗯，我不想去了。干嘛？难不成还是你阿爷去？我听说那些蛮力茹毛饮血啊，那算什么呀？快点，快点！咱村花木兰不茹毛饮血吗？啊，不可怕吗？好东西，从他手里，你我都能活下来，还岂怕柔然？户籍姓名，哎，李亮、袁红，一起的。去长平仓吧，那边。哎，谢谢啊，大哥，这长平仓是边塞吧？行了，去哪儿都一样。户籍姓名：玉和，花木兰。三营，长平仓。大哥，阎罗。后边快点啊！哎哎哎，都跟上。我八叔，只要你的父亲撤军让出丽水城，我的铁骑过了祝邪山以后，你可以活，他们也可以。尔等熬遭杂胡，也配跟我大魏谈条件？最后一次机会，我呸！我大魏将士绝不向狗狐之辈屈服。大魏荣昌，大魏荣昌，不要！我要你看着我的铁骑是如何踏平你们的城墙，杀光你们的男人。我要用你拓跋氏的皮来做我的大帐。时不到，斩！耕教难治，不听约束，斩！逼淫妇女，奇虐其民，携妇入营，斩！军师啊，我们住哪间营房啊？谣言鬼语，蛊惑军士，斩！挫伤作病，以避征伐，捏伤假死者，斩！官寇不审，叛贼不降，盗不言道，多则言少，以言误君者，斩！这就是你们的营房，自己安排铺盖吧。啊，一起的。阿兄，请留步。何事？没什么孝敬阿兄的，来时给阿兄备了点玻璃，给阿兄下酒。萧清泉，哎，记下了。你来干嘛？和你一样。妇人入营，安军规是要问斩的。你不说，
没人知道。哎，你当别人都是吃鱼吗？两位阿郎，来一块。你叫谁？两位不都是阿郎吗？来，吃饼。来，多谢了。走了。责无半全啊，叫我苏七就行。以后有啥事儿啊，尽管招呼我。这个是小葫芦，田大海田老伯。花木兰，木兰哥，哎，哥，大哥，嗯，这帮人脑子有问题吧？十有八九。哎，阿兄可有什么吩咐？叫几个人，跟我走。你跟我走一趟。走，金师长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应该是带咱们去偷袭敌军吧。新军入伍，连骑兵都当不上，赶着这个时候出来啊，干的都是阴差。阴差？啥阴差啊？都跟紧点，撤！跟紧点！哎，你二爷怎么能让你来呢？我偷跑的。躲我身后。大哥。哎，蓝叔阿爷说了，这战鼓一响，莫向前冲，躲在人群后面便是，用不了半载呀，咱们就能平安。鬼笑。阿王，这军牌有何用啊？他们为了大魏，难以落叶归根。这些军牌送回家眷手中，也算是对逝者有个交代。那这些柔然兵的尸首，他们不收吗？他们生于草原，相信太阳神会把他们的魂魄带回草原的。若这修罗场的都是出笼的斗兽，死的被风沙侵蚀，活的也是断臂残肢。阿波，你的手。老朽不惑便入军营，征伐被淹，而今一把年纪还要参战。你们都是替父从军吧？对着呢。是。你们阿爷有你们，
也是大福。我若战死啊，恐和他们一样，化了风沙。阿翁不必担忧，小葫芦会照顾阿翁的，包括大伙。你这娃娃，倒是人也。小葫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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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小葫芦，怎么了？小葫芦啊，是阮元君。哎，向天犬，你别跑啊！小葫芦，小葫芦，咦，是柔然通传师。告诉贺延玉，你们皇帝的小儿子拓跋涉在我们手里，三日之内撤出长平仓，交出丽水城。撤，撤。小葫芦，小葫芦，伤我兄弟，爷爷让你走了吧？有点意思。哎，宋七，你们照顾好小葫芦。宋七，来呀！田阿翁，我来吧。小心啊！放心吧，该小心的是他们。将军，就是他们抓到那几个柔然军的。我大魏新兵竟也如此骁勇，幸哉！将军，我等犬马愿为将军赴汤蹈火，义不容辞，力保大魏荣昌。我军有众将士，实乃大魏之幸。曹全勇，末将在。为几位将士安顿在帐营内。惹。各位劳顿，都先退下吧。惹。萧青全凭什么邀功啊？你刚才怎么不说话呀、啊？你算了算了，由他去吧。对了，咱们新营帐在哪儿啊？哥，那边啊。好嘞。这的确是说皇子的龙虎军旗。看来却被那单于所擒获。将军，末将愿带3000精骑营救朔皇子。不可，此举甚险，若营救不成，3000铁骑恐化尽土。
将军，小人多言，这拓跋硕与将军向来不和，屡次在朝堂刁难，倒可借单于之手。若不救，只怕朝廷怪罪下来。将军，小人有一万全之计。放肆！谁让你进来的？来人！你叫什么？小人，小人，萧清泉。怎么样了，小葫芦？小葫芦，小葫芦，怎么样了？箭伤不深，保回一条命。我没事，木兰哥。听说你一个人就服了肉山通川，是诸位搭手，我一个人怎么能行？你可别谦虚啊，木兰在村子里那可是比男人都骁勇的女。啥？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木兰，当时为何要斩断枪头啊？我是来替家父从军，不是来取人性命的。我不伤人，便无人伤我。自杀薄命，若心存仁义，恐会丢了性命啊。将军密令，你们随我走一趟。将军有令，命我等携15精骑为青龙先锋，夜袭单于大帐，一个时辰内营救朔皇子，此去攻城，封赏家禄。为什么是我们？我还不会骑马呢。凡临阵脱逃者，斩！众将皆听我号令，花木兰等十人由左翼杀入大营，其余人等随我寻朔皇子，不得有误。派清兵。是将军，属下再求15精骑，若救不出朔皇子，将军也有所交代；若当真救出朔皇子，那便是奇功一件，将军便可千古留名。
萧兴玄等救下有功，各赏五铢三十，千火九尺，赐战甲良驹，汝边左骑营，标下领印。你身形瘦小，却救我于水火，这佩刀赠你，望日后你能替我大魏冲锋陷阵，以御外敌。怎么？禀寿皇子，昨晚夜袭柔然，几名将士不幸被柔然所俘，还望皇子下令派兵搭救。望寿皇子下令派兵搭救。我说皇子下令派兵搭救。大胆，区区几个兵勇也配让皇子出兵？石柔然，速报速报。行善，现在把人送还。救救我！元皇，李亮。
沧海桑田几万载，生死只在一念间。本源卸甲归故里，身化清风半尘埃。待以豺狼应握刀剑，而守家为国，必应身化刀剑。是时候找个婆娘，你看人家舔我。那你呢？这个是我佳期来时给我做的，里面全是他常用的香料。来时他说念他了，就闻一闻。哎，这什么呀？去去。哎呀，我就瞧一瞧。瞧什么瞧？就瞧瞧嘛，瞧你的什么样？去你的！
生为百夫雄，死为壮士归。有些人生来便命运已定，而征战疆场或许就是木兰的宿命。天地浩荡，有我大魏神武，花木兰斩贼有功，封左旗先锋。花木兰封左旗先锋队长，封阵前先锋，率领全军铁骑。战场上见你那么骁勇，酒场上竟如此娇弱。舒皇子，舒皇子，我敬你一杯，来，干！这不是笑话，人家好歹是姑娘，你跳，跳啊！将我。
转额，从军边关心。谁笑话你？花木兰本来就是没才。你说什么？你说我本来就是女子，不信你问李亮，我是不是？木兰，你瞎说什么呢？说皇子，木兰她喝醉了，我送她回去歇歇。谁瞎说了？你喝多了。这喝多了。干嘛呀？你疯了！若让人知道你是女儿身，你性命难保。走。单于，阿史那爷正向营房赶来，还带着一个巫师。你来干什么？大汗让我来接管你的部众，你可以滚回草原了。阿史那爷，现在我还是这儿的单于，你最好放尊重些。整一年，都未攻下长平仓。多少巴特因你而死，你这个贪墨孤食的丧家犬有什么资格？这儿的单于只有一个。单于，你是谁？伟大的单于，请留我性命，我能助你夺取长平仓。是有什么东西？是什么？快，禀报将军！将军，小人有要事。报！将军，城外鼠患聚集。老鼠而已，慌什么？足有百万。什么？
小葫芦，小葫芦，这怎么回事？昨夜诬陷灰鼠继承，所有百万，见人便咬，众多将士与百姓都被咬伤了。疼，鼠患。报！伤了多少人？禀将军，伤员300有余，城内百姓还未上报。那粮草呢？粮草折损过半。这大漠怎么会忽现鼠患呢？守皇子，柔然大帐在哪儿？隔壁。我们身处城内，他们在隔壁，伤亡可是更大。这查明柔然伤亡人数，若其死伤众多，方能一举歼灭。这是天佑我大魏呀！曹全友，末将在。命花木兰率3名轻骑至柔然大营探查伤亡，速与我报。这，且慢。还是换个人吧。我今日有要事与木兰商议。换个人。奇怪，昨日鼠患，怎么不见柔然伤亡？快走吧，回去禀报将军。走，小清泉，快走。等等，进入虎穴，怎能说走就走？你要干嘛？回军方图，将他献给将军，将军定会重赏。小清泉，你想当官想疯了吧你？我从军就是为了功成名遂，我小清泉注定是要当将军的人。你不走，我走。听到畜生在说话，别杀我，我还没有当官，别杀我，我什么都说，我求求你别杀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，别杀我。我是萧清泉，快开城门！是萧清泉，快快去禀报将军。好，臣服我大魏。好，开城门不可。若是柔然有意诱我们开城呢？我城内布防严密，几个皮符还能灭我全军不成？开城门。Ah!
死士以金属行脚，我军伤亡惨重，粮仓烧尽。何将军也，退下。惹。舒皇子，接下来怎么办？大军伤亡惨重，若柔然趁虚而入，恐会全军覆没，百姓也难幸免。启程，带着百姓撤离。仓乃边关要塞，若丽水城失守，柔然入关，岂不是会伤及更多无辜？丽水城亦岂若有此？拿什么来守？我来守。还有我。放我一个，还有老夫。拓跋皇子要降罪木兰？啊不，我敬你是英雄，但当真要留下吗？我朝疆域广阔，即便丢了这丽水城，也无人怪罪于你。当初我从军不为国，是为家父平安。现在我守的不是你拓跋的疆土，是这大魏百姓的平安。但没有粮草，你能守几日？三日之内，足够百姓撤离此地50里。我回朝后，定向我父皇请兵搭救。等我回来。守空城谈何容易，那城中死寂如囚笼一般，而那笼中的人就像折翅的鹰，一直将被那铁栏渐渐消磨。下来了，只有这些，城里都找遍了，能用的只有这些了。只有这点钱怎么甩，一夜都守不住。射出去大不了再拾回来。你有几颗脑袋？
若是柔然夜袭，凭我们几个根本就守不住。守得住。二叔伯，二叔伯，叔伯，师伯，五伯，木兰，跟我！仙宫派遣270人，已全数覆灭。大巫师，不可能的。李水城应是气数已尽，不应，不应如此。那怎么还有人在守城？吴木河在。你率280人再探，领命。三日转瞬即逝，花木兰等人一守便是15日。若希望是光，那绝望将是笼罩在眼前的黑暗，无尽的黑暗。小葫芦，几日了？跟着你们就是我的家。傻小子，你要是丢了小命，那到了下边，你爷娘可要找我们算账了。我爷娘可在天上看着你呢，小心她把你先带走。
谁敢？花木兰，你要送死，我不拦你。要烧，你自己烧。我宁愿战死，也不愿饿死在这儿。今日失守一座丽水城，不知会有多少百姓因此丧命。谢了侠，我也是寻常百姓，我要活，我要活着。我们身为大魏的兵将，守的是百姓安居，兵若未战，心何安？天下何安？你妻儿何安？诸位不知，木兰是女儿身亡，我为替父从军，扮以男装入伍，与众将士朝夕相处，征战疆场。来此，我为家中安定，守此，只愿平定战事，百姓安居，国之昌盛。将士共生死，欲和花木兰誓死不退，欲和李亮誓死不退。青龙侠田大海誓死不退，曲周邹齐誓死不退，安达山胡宝佐誓死不退。就这一个女儿，还望佑我小女平安呐。什么味儿？哇，下来了啊！来，一碗先给我，我喝一碗啊！喝喝喝！好喝，再来一碗，再来再来。
够管够啊！杨超，你回来！他们是在诱导我们出城，不能去，不能去！哎呀，这也太不快了！下来快点啊！喝点儿，再喝点儿！我想和杨唐，杨唐啊，不好喝。我们那儿啊，有一种叫网礁的鱼，那才叫一个鲜美。汤入喉头，那滋味啊，那滋味比这先生百倍。等打完了仗，阿文给你做鱼汤啊。我想为我民国。
下辈子我想过太平日子。会有那么一天，天下百姓不会受战事流离失所，你我都能过上太平日子。将。